为了完成郡主交代的秘密任务，宁城开启了跑酷模式。刚蹦出一拦路截杀的小哥，宁城呢直接掠过，话不多说，先打一回合。宁城此时也是心急万分，直接开大使用金刚手，轻松解决2位刺客。危急关头，郡主出现，眼看着自己的计划被对方发现，恼羞成怒的郡主直接出招，没想到自己三哥留有后手，还有高手陆清池做靠山，两人一合计，还是先逮住郡主才能扭转局势。好家伙，宁城又被郡主派走请求支援。为了对付郡主，陆清池还准备了幽灵火种。原本还在追杀宁城的小王爷，眨眼间被宁城一招击垮。摆脱追杀的宁城决定前往西山虎威卫驻地支援。他能不能找到支援解救郡主呢？快在评论区留言吧！关注大风说，收获一大波儿。